郭姓乡栽种咖啡已经有二十年的历史，而且种植的单位面积是全国第一。为了教育学生熟悉在地精品咖啡，学习正确的冲泡手法，郭姓高中推动咖啡技艺教育，邀请咖啡老师郭元炳进来上课，并邀请家长和学生做回来学习成长。咖啡是郭姓乡的重要产业之一。江苏五元饼教学生要如何来冲泡出符合精品标准的咖啡，希望学生了解基本的咖啡常识，还有进一步的技术。田间种植好了，品种对了，烘豆正确了，但是如果一个咖啡的吧台手没有办法把它煮出它特殊的风味啊，那一切是努力都是白费的。所以基层的杂工这边呢，就是把萃取的变音、水质啊、手冲的方式、浸泡、扩散。以及这一个闷蒸等等的这一些呢，啊，全部到位，所以今天就全部做一个示范实验。上课的内容为浅到深，包括如何来磨咖啡粉，如何来冲泡咖啡，啊，还有如何来品尝，真侪家长嘛报名参加。我觉得很棒，能找到这个机会来让我们这些家长或是大人们一起来学习这个咖啡课程。今天呢，很高兴在国姓国中这边，校长还有那个吴炳炎老师来教大家学咖啡啊。我因为小孩子在这边读书啊，他以前有来上过课啊，感觉的学咖啡他帮助很大了哈。第一，他有用心，给他会静下心来做什么事情的，有认真啊。我也有来上，也感觉很有意义。老师上课非常的专业，除了详细介绍说明以外，也安排学员实际来操作。校长希望透过课程，让学生了解咖啡产业，认同在地文化。所以我们希望就是我们的咖啡呢，如果一个消费者到了咖啡店，怎么买咖啡呢？有五个要诀哦。第一个，你可以跟老板讲说，我要有香气的，然后呢，我要有带点微酸的啊，我要有可以回甘的啊，我要还可以兼具那个醇厚度的，还有可以平衡感的。哇，那个老板会觉得哇，你真的是一个很赞的咖啡达人哦。所以要喝好咖啡，请到国姓国中，我们一起来共同讨论，一起来分享。为了要传承咖啡产业文化，国姓国中用心安排研习课程，邀请专业的讲师前来上课。希望提供亲子一个共同学习的机会，带动产业发展。记者黄龙坤采访报道。